Bonjour tout le monde, bienvenue dans nos cours de français accéléré. 欢迎学习简明法语教程。Bonjour à tous， 同学们好。那今天呢，我们首先一起来看一道课后练习。À la page 187, exercice 4, mettez les verbes entre parenthèses au participe présent ou au participe passé。我们先读懂题目啊。用括号当中动词的 participe présent 现在分词或者 participe passé 过去分词形式来填空。所以这道题目呢是需要我们去判断，在这样的句子语境当中，我们究竟应该使用动词的现在分词还是过去分词。那也是对于我们这两课关于动词分词式这样一个知识点的比较综合的练习啦。那么接下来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几道题目。首先第一题，动词是 être malade. Le professeur n'est pas venu aujourd'hui.这个老师呢今天就没有来，所以首先我们判断它应该是表示原因，对不对？那表示原因的话呢，我们会使用现在分词，所以是 étant malade. Étant malade, le professeur n'est pas venu aujourd'hui. 好，第二题呢 Le ministre a répondu aux questions. 动词是 poser.Par les journalistes étrangers. 这个部长呢回答了外国记者提出的问题。那我们注意这里的动词 poser， 不管它是用现在分词还是过去分词的形式，它所要修饰的应该是前面的那个 question， 对吧？那对于 question 来说呢，它是被提出的。那既然表示被动，我们应该非常自然的就想到的是过去分词的使用，对吧？ Le ministre a répondu aux questions posées par les journalistes étrangers. 那么要注意的一点是什么呢？既然是用到过去分词啊，我们知道现在分词它是没有阴阳性单复数的，但是过去分词是有的，所以这里的 posé 要和它所修饰的前面的那个 question 来进行性数的配合，要变成阴性复数的形式 poser. Les questions posées par les journalistes étrangers. 外国记者所提出的那些问题。Et puis, la troisième phrase, Madame Reynolds a retrouvé ses bijoux. 动词是 vendre par le cambrioleur. 那其实我们看到 par 这个介词基本上可以判断，因为它后面是一个名词 par le cambrioleur， 它经常用在什么地方呢？用来引出施动者补语，对吧？所以我们基本可以判断它前面呢应该是一个表示被动的，那么同样也用过去分词。这个 Madame Reynolds 她找到了被这一位入室盗窃者所窃走的并且拿出去卖的珠宝，那这些珠宝呢就是被卖的。Ces bijoux vendus par le cambrioleur. 那同样的 vendu 这个过去分词也要和 bijoux 来进行性数的配合。那说到 bijoux 这里还可以提醒大家回忆一点，这个词以前我们在还没有学习到它的时候就见过，还记得吗？我们说到名词的复数形式，如果是以 ou 结尾的，那么它变复数的时候应该怎么变呢？是加 s 还是加 x？ 大家还记得吗？估计有一些同学已经忘了啊。这个 ou 结尾的名词如果变复数的话应该是加 s 的，但是为什么这里的 bijoux 加了 x 呢？还记得吗？有这样的几个词是特殊的，有一个非常可爱的绕口令 bijoux, caillou, chou, genou, hibou, joujou, pou 这样的7个，对不对？那 bijoux 就是打头的这一个啦，大家还记得这个点吗？在这里再提醒大家一下，所以这里的 bijoux 也是 x 结尾的。Bien, on va continuer à la quatrième phrase. Elle se sert d'une machine à laver. 动词是 fabriquer à Hangzhou. 那么首先我们要看到这句话当中用到的一个动词 se servir de.
se servir de 它指的是去用到某样东西，借助一样东西，让它来帮助自己干一些活。所以这里说到的是他用到一台 machine à laver 洗衣机。那这台洗衣机呢是杭州出产的，杭州制造的。那么对于洗衣机来说，它是不是被制造的呢？因此这里的 fabriquer 我们也应该用过去分词的形式表示被动。Elle se sert d'une machine à laver fabriquée à Hangzhou。我记得以前在讲到 fabriquer 这个动词的时候就给大家举过，对吧？我们英语里有 made in China， 那么在法语当中呢就会说 fabriquer en Chine， fabriquer en Chine， 中国制造，在中国被造出来的。那同样也用到了一个过去分词。那有些同学说，那是不是阳性的名词和阴性的名词那个小标上的 fabriquer 不一样的呢？那个就不会了，因为 fabriquer en Chine 的话呢，它是作为一个固定的表达了，直接写在上面，不管那个东西是阳性的还是阴性的，都是直接这样写的。Bien， 我们看第5题 Il a acheté un livre， 动词是 raconter 讲述。那其实不用看后面我们就知道，一本书它讲述了什么什么内容。La vie de Marie Curie， 它讲述的是居里夫人的一生，对吧？那既然是这本书主动去讲述的，所以这个地方我们用的是 racontant 现在分词。那它是不是相当于对于这个 livre 来进行了一个补充说明呢？所以是现在分词当中的哪一个用法呢？就是相当于一个 qui 引导的关系从句，对吗？ Il a acheté un livre qui raconte la vie de Marie Curie. Il a acheté un livre racontant la vie de Marie Curie.Et le 6e, Nathalie， 动词是 baisser la tête， 低下头。那么肯定是说 Nathalie 她自己这个人低下了头，对吧？ Ne répond pas tout de suite。 Nathalie 呢低下了头，没有立刻回答。那既然是主动的低下头，所以我们也用现在分词 baissant la tête。Nathalie, baissant la tête, ne répond pas tout de suite. 那么它表示的是一个动作的同时性，她低下了头，并且没有立刻回答，两个动作呢是一起来做的。Et puis 第7题 le spectacle， 这场演出，动词是给的 terminer 结束。Les spectateurs sont sortis du théâtre。 演出结束了，观众们呢也从剧场出来了。那这个 terminer 它是主动的还是被动的呢？其实这道题是大家最可能出问题的一个啊。大家先来判断一下，你觉得这里应该填现在分词还是过去分词呢？如果能做对的同学应该来说是语感不错啊，这里应该填的是 terminer 过去分词。那有些同学就说了，这个演出结束难道还要表示一个被动吗？是谁把它给结束了吗？其实这个地方的 terminer 确切的说它是一个复合过去分词。那么我们就要从 terminer 这一个动词说起了。我们以前学习过，它有一个意思是结束某样事情，对吧？那是作为一个直接及物动词用的，那么肯定是用 avoir 和做助动词的。比如说 terminer le travail 结束了工作， terminer la réunion 把这个会议给结束了。但是在这里呢 terminer 它用到的是一个不及物动词的用法，表示一件事情自己完成结束了。所以我们是可以直接说 le spectacle termine 这个演出结束了，或者 la réunion termine 直接作为不及物动词来使用。那这时候呢，它其实也是属于我们之前说到的表示一个状态的改变的动词，对吧？表示状态改变的不及物动词，所以它是应该用 être 来做助动词的。所以我们首先理解 terminer 在这里的用法。那既然是不及物的，它就更不可能是表示被动的了，对不对？那为什么这里用 terminer 呢？刚才也说到了，它是一个复合过去分词的用法。其实它要表示的是这个演出结束以后，那一些观众呢就都从剧场出去了。
这个时候是非常适合使用复合过去分词的，对不对？所以是 le spectacle étant terminé。但是根据我们前面学到的内容，大家也会知道，这个 étant 呢，经常是会被省略掉的，所以才有了 le spectacle terminé, les spectateurs sont sortis du bureau 这样的一个表达了。从表面上看呢，它确实是一个过去分词，对不对？但是注意啦，它其实并不是直接表示被动的，它其实是一个复合过去分词的用法。好，接下来我们看第8题 La voiture 什么 en panne。Nous avons dû descendre et prendre un taxi. 那个车子呢 être en panne 坏掉了。这个词我们以前学过的吧，我记得。être en panne 就是说车子出故障了，不能用了。它不仅指汽车，我们的任何的这种电器啊，什么电脑啊，反正出故障不能用了，都可以用 être en panne 来表示。Il ne marche pas. 那这个汽车呢，它肯定是比较主动的自己 être en panne 了，所以我们也用一个现在分词来表示 La voiture étant en panne, nous avons dû descendre et prendre un taxi. 我们就不得不从车上下来 descendre de la voiture et prendre un taxi 去打了一辆车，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填的是现在分词 étant。 好，那做完这道题呢，相信大家对于现在分词和过去分词的使用情况也有了一个更加深入的了解啦。那么其中特别需要提醒大家注意的一点呢，就是这个现在分词它是没有阴阳性单复数的形式的，也就是说不管它的主语是男的女的啊，一个人还是两个人，这个现在分词形式都是不变的。但是过去分词因为经常用来表示被动，所以它和它所修饰的，它所说明的这个名词是一定要做性数配合的，这是一个关键的地方，也是我们在之后的使用到这两种分词的时候所需要注意的一点。那么还有一点呢，就是通过刚才第7题给大家来说到的，我们注意一下复合过去分词的用法，其实应该是和现在分词比较类似的。好，到这里呢，我们就把42课的内容也学习完成了，那同时也是完成了我们简明法语下册的初级教程当中的所有内容。所以接下来在书本的第191页还是会有一个阶段的复习，请同学们课后自己去做一做。它是针对于我们这一个阶段当中比较重要的一些语法点所做的总体的一些练习，也是提供给我们查漏补缺的一个过程啊。来做几道练习，巩固学过的内容。Alors, c'est tout pour aujourd'hui. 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我们下一节课再见。Salut!